迎来到趣无双。现在很多女孩子都喜欢养宠物猫，既然是宠物，那自然待遇也是很高的。小姐姐今天给猫咪准备了3盒猫粮，有鱼片，还有金枪鱼罐头。不过小姐姐很好奇猫粮是什么味道呢，于是开了一罐金枪鱼罐头自己吃了起来，看起来很美味的样子。小姐姐一口一口吃到停不下来，没几口就吃完了一罐。小姐姐，你这种吃法有没有考虑猫咪的感受呢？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欢迎大家下方留言点赞。想看更多好玩的视频，请关注趣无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